你好，欢迎收看《熊财战略》。今天大盘是上涨73点哦，最高是涨了131点，那中场呢是拉回来啊，所以大概留将近60点的上影线。那为什么今天这个大盘它没有收到最高点呢？你可以知道哦，上个礼拜五的美国股市是大涨的，所以照理说今天台股呢应该也要同步的大涨，甚至收到最高点。但是很明显的，今天开高上去完之后，量开始萎缩下来，开始震荡拉回，震荡拉回，中场小涨73点。啊，我为什么说小涨73点？因为其实很多股票今天都没有涨，啊，甚至还是往下掉。好，所以我待会跟大家讲哈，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哈，最主要是目前的位置区，你可以发现到它开始又要接近到前波的高点了。那之前我在节目上跟大家讲说，我说这个颈线哦，它到这个颈线这个地方，它会有一个右肩的反弹。好，这边会有一个反弹。好，这边会有一个反弹。那反弹上去到这个高点区附近呢，它开始进入震荡，也就是说这个地方啊，它的走势非常于类似像这边的走势。这边震荡震荡震荡，上上下下上上下下，然后创新高完以后，哎，你觉得创新高可以追咯，它再给你杀下来。那杀下来，你觉得这个盘转弱了，你想要把它出掉，它又给你拉上去，拉上去，你又觉得这个盘，哎，好像又可以，好像又转强了，又可以追了哦。它给你横盘震荡，然后呢，又杀下来，现在呢又拉上去，所以我认为这个行情呢，基本上它还是在这个地方做震荡，还在这个地方做震荡。所以目前这个位置区哈，越接近在这个高点这个位置区哦。不要去追价，啊，逢高应站在卖方，去追价很容易套牢。我等一下举几档个股的例子哦。为什么我认为这个行情呢？基本上它很难连续性的大涨。好，上礼拜我讲过了哈，我说鲍尔说今年不会降息，他说今年没有降，今年不会降息哦。但是他没有说今年不会升息哦，所以他基本上他也留了伏笔啊。当然我们大家预估说今年应该不会升息也不会降息，一般市场上的预估都是这样子。那降息应该是明年的事，那今年应该不会再升息了。市场上目前的预估是这样子，但是他并没有讲说今年不升息，他只有讲说今年不降息。所以呢，其实他已经有留什么留伏笔，也就是说如果 CPI 指数物价通膨指数如果再上去的话，他还有可能再升息。他意思其实是这样子，但是呢，市场上呢，因为这个行情在涨，所以市场上还是把它用个利多来做个解读。但是呢，当行情呢越接近到高点的时候，基本上追下的力道会越来越减。这也是为什么今天上去呢，接近到这个位置去的时候，它留了将近快60点的上影线。好，所以呢，接下来的日子就是属于高通膨加上高利率。那我讲过，高通膨就是物价居于高档，消费力道会减弱。那我说高利率呢，投资力道会减弱，所以接下来呢，经济会开始往下衰退。经济会开始往下衰退。那么经济往下衰退呢，其实是联准会它的目的了，它要让经济往下衰退，然后呢通膨才可以下来。所以经济往下衰退是一个必然会发生的事情。那也就是因为这样子，所以我认为呢，这个行情你要它连续性的大涨很困难呐。好，到这个地方接近到全部高点，它开始要震荡了。好，开始要震荡。那么在选股的方向，我们就要注意到哈，我说这个地方你一定要注意到哈，有些个股呢，在今年消费力减弱，包括像投资力减弱的情况之下，它的业绩会持续的往下做衰退。像这种个股呢，在5月15号。第一季季报公布之前，你要先避开，因为第一季季报它一定是不好看的。那不好看的季报一出来，股价就会开始往下做修正。好，什么样的个股？其实我在节目上有提前告诉过你了，对不对？我在三月快要底的时候，三月中旬、三月底的时候告诉你，这档个股已经爆量不能追了，这边有大量。那么包括它的业绩是不是一直大幅度的衰退？对不对？比去年同期减少5成、7成、7成，一直往上面做减少，大幅度的衰退。所以我告诉你呢，营收大衰退，因为杀价竞争，反弹要出，
这里告诉你这里要出，它整个形态完成一个头部形态以后，我告诉你反弹，这里先做个红色的反弹，我告诉你还是要出，这个顶多是弱势反弹，顶多是弱势反弹而已。那你看它是不是反弹上去又要下来了？mini LED 的这个杀价竞争啊，那我们可以发现到这一次呢，电子股呢不但是手机卖的不是很理想，我上礼拜有给大家看嘛，现在大陆这边很流行翻新机，也就是二手的手机呢拿去翻新，大陆现在很流行翻新机，新手机呢反而现在因为物比较高，价格比较高，那大家呢还没有想去一窝蜂去抢进，所以翻新机呢在这个地方变成当红热子机。好，那包括像 mini LED 这个笔电啊，基本上也是一样，笔电消费力道不足的情况下，笔电呢也是销售率也是往下。那你看它这个地方反弹上去，是不是开始又要破底了？对不对？可能又要破底了。所以我跟大家讲哦，其实技术面它要领先基本面，先领先表态。如果你看不到基本面，你看不到基本面的时候，基本上你可以先从技术面发现一些端倪，好像这个也是一样哦。这个呢，没有看到所谓利空消息情况下，它就先跌三成下去的。我告诉你，一定是它业绩不如预期啊，一定是业绩不如预期啊。它股价你看一路的往下跌，一路往下跌。所以这里呢，基本上你要先避开风险。我在节目上跟大家讲说，大家都想要做多，好，大家都想说在这个逢低布局买股票做多来赚钱。但是呢，我在节目上提醒一个重要的观念：你要做多赚钱，但是你要先有一个东西，你要先做到，也就是呢，先谈怎么样避开风险。如果这个风险你没有避开，请问投资朋友，你怎么赚钱？如果你的股票手中有一档是像这样子的股票，一路往下跌，跌三成的。你要怎么样赚钱呢？你其他股票再让个五套住三成，你其他股票你要怎么样赚，才可以把那三成赚回来？所以呢，我才跟你讲说，哦，做股票基本上你要赚钱，第一个你要先谈避开怎么样避开风险。你能够避开风险，你再来谈我们怎么样来赚钱。所以我现在先跟你讲，有些个股，哦，之前就告诉你要卖。像这种高价位的股票，本益比那么高的价位的股票要卖，当时在570、560，后面跌到450，你有没有看到？那450，它这个地方430有先反弹到450嘛？但是我告诉你，这个反弹要卖，这个是弱势反弹哦。你看这个融资还在增加，哦，筹码还凌乱掉了，而且我告诉你，它不可能单脚反弹化解头部反压。我告诉你，反弹要卖哦。你看，说我跟你讲是弱势反弹，你看这个地方。上个礼拜五反弹一下，哇，大家很高兴，说终于反弹了，跌那么深，总是要反弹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跟你讲，这个是弱势反弹，这个是弱势反弹。你看它这个地方今天又收黑，今天大盘在涨呢，今天大盘是涨的哦，它今天还在收黑。像这种个股很容易破底下去。那这里融资呢，基本上去逢低加码、逢低摊平的人呢，这个地方它融资会套牢。因为你没有避开风险，这些个股基本上它的风险都还没有解除。你不要以为它跌深了它就会涨，股价会涨不是因为跌深，股价会涨是因为这一档个股呢，它的前景是具有成长性的，或者呢，这家公司呢它是转亏为盈的，或者这家公司它有推出新的产品、新的技术，这个是股价会涨的原因。股价会涨的原因没有一个是因为它股价因为破底，或者因为跌很深它在涨，像那种跌很深它在往上涨，基本上只是一个技术面的修正而已。修正完以后，基本面没有跟上来，它股价还是会往下跌。这是一个最基本的道理，投资朋友。所以你看到有些公司在公布第一季季报，哎，不错哦，但是你看它股价还在往下跌，像这个东西你都要非常小心。因为这个高档区已经爆出巨量了，包括像你看像这样的股票，隐形眼镜也是跟什么？也是跟消费力道有关嘛。消费力道减弱的时候情况之下呢，大家可能大部分戴眼镜，隐形眼镜就可以尽量少用，算少用，因为隐形眼镜算是一个消耗品嘛。
对不对？那现在物价还是往上涨，薪水没有涨啊。那这种情况之下，大家隐形眼镜可能本来每天都换隐形眼镜啊，但是有些人可能就干脆我就戴个眼镜，那隐形眼镜可能一个礼拜或两个礼拜再戴一次就好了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你看这两个股快要破底了，你要小心哦，因为它这里是撑在这个地方哦，它是撑在这个地方没有破，所以它可以在那边整理哦。但是这个很危险，为什么？因为它这里已经爆出大量了，这里又爆出大量，这里又爆出大量，这个形态上呢，已经类似像快要完成这个头部形态了。如果一跌破这条颈线区啊，就是一根长黑杀下来，这个趋势已经转弱了。它如果从上升趋势看，已经转弱了，而且你看这个融资还在逢低摊平，所以现在很多融资呢，很多投资朋友。用融资去逢低摊平很危险，我跟你讲，非常的危险。这些低档区融资在居高不下的股票，都还没有看到任何止跌的迹象。你看 ，MCU 杀价流血，我跟大家讲说，大陆不是在杀那个 MCU 吗？对不对？那他这边也是做个反弹，但是反弹，你看他又开始往下杀了。你看这个融资在这个地方不断在做加码动作。包括像你看这样，整个形态上也打出来了，套牢加重跌势。你看这个地方有没有反弹？有反弹，但是我跟你讲，反弹要出，这个反弹要出，它弹不了这么高的啦，弹不到这么高让你出了。你看这个地方是不是很多融资在做加码动作？这个融资是怎么来的？就是因为它买在这个地方嘛，买在这个买进完以后呢？他想说：“哇，跌那么深了，那干脆我逢低呢，再来买一次好了。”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这样做，这两个股反弹完之后，它破底的几率还是很大，你还会变成连环套。这里我已经看到这个迹象了，所以我才跟你讲，你要先避开风险嘛。你不要高档区买了，你低档区你又逢低摊平，摊平完以后呢，再往下破底。那你怎么避开风险？你风险避不开，你未来行情真的到低档区可以来做买进的时候，你怎么买？你怎么赚钱？对不对？所以我跟你讲，能够提前带你避开风险的，才会是下一波最大的赢家。我现在跟你讲，很多投资人不相信，一直用融资在逢低摊平、逢低买进。那这些股票，它弱势反弹完以后，整个形态头部形态完成，然后业绩再往下衰退，它做一个什么右肩的反弹，反弹完以后呢，基本上很容易再做破底。尤其融资再增加的话，那破底的几率更大，因为筹码又乱掉了。所以像这种股票你一定要避开，你不是用融资去跑去摊平，融资要买在刀口上，钱要花在刀口上，你要等这个行情真的出现那个止跌的机会的时候，你才可以做一个布局。行情目前到这个地方，你可以发现到它又快到前波高点区了、啊、你在这个地方怎么会叫做逢低摊平呢？有些股票看起来是低啊，但是问题大盘目前的位置区不是低啊，所以可见大盘它还有什么？还有拉回的疑虑啊。那大盘一拉回，你的股票是不是又开始要往下跌了？而且那种弱势的股票是不是又开始往下跌了？所以我现在提醒你啊，你要注意啊，你要小心啊，哦，不要再犯同样的错误了。所以如果呢？你要呢，避开风险。你想要避开风险，又赚钱的话，想要就来找我。我们休息一下，进广告以后，我们再回到第一季季报的效应，哪些股票出现了第一季季报的效应？回到现场，待会再回到现场。八一零九零。
零九，二七八一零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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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零九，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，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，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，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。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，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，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，专业智慧经验负责，用最严谨的态度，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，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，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。韵达投顾真心照顾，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你好，欢迎回到现场。那当然呢，在5月15号之前呢，所有的上市上柜公司呢，都要公布它第一季的季报。这个非常重要，因为第一季季报是丑媳妇见公婆的时候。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呢？因为第一季呢，基本上我们2月份有很多的休假日嘛，啊，年就是过年年假，所以第一季季报基本上不会太好看。那再加上高通膨跟高利率的情况之下呢，很多公司呢，它的业绩应该是往下衰退的，大概将近有7-8成以上的公司呢是往下衰退的。那往下衰退以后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看这个是5月5号，5月5号是礼拜五，它利用礼拜五的收盘完之后2:33这个地方公布了一些它第一季的一个季报，啊，第一季的季报公布了 EPS 第一季赚0.77元。那你看0.77元是衰退还是成长？去年一整年是赚5块，今年第一季连1块都赚不到，这个很明显，这个就是在衰退。那衰退以后呢，市场上给他的反应是什么呢？市场上给他的反应就是跌停板。好，这是5月8号，今天这家公司呢，第一季呢赚0.29元，去年它是赚多少钱？去年它 EPS 可以赚1.9元，将近2块钱。那今年第一季呢，只有赚0.29元，所以今年基本上也是衰退的。那第一季公布财报完以后，市场上给大家评价是什么？跌停板。好，这是5月5号。5月5号收完盘以后，2点多发布的讯息。这家公司呢，第一季赚多少？没有赚钱，第一季是亏损的，亏损2亿多 ，EPS 负的，负的1.08元。那不用讲了，一定杀跌停。投资朋友，我为什么跟你讲说这个地方操作上你要特别小心？当第一季季报公布出来，你看刚才看那个神准，神准第一季报公布出来是不错的啊，它的营收获利都不错啊，同期新高啊，结果股价是往下跌。然后呢，我讲刚才讲这三只股票，今天全部杀了跌停板，为什么？因为公布第一季季报完全不如预期。所以你自己想想看，如果季报好，股价不涨；季报不好，股价往下跌。那你这个地方你去选择股票去做多，你有没有觉得风险很大？所以也就是为什么说行情拉到这个位置区，第一个拉到这个位置区它算是相对高档，第二个是5月15号之前很多公司它公布它第一季的季报基本上不会太好看，第一季季报不会太好看。你看 连那个台积电都在下修它全年的财测，台积电是护国神山，是台湾全世界，不是台湾，是全世界技术最一流最顶尖的公司。多少公司在排队要台积电的3纳米，结果呢台积电说要下修全年的
猜测，连台积电都要往下修正的，你认为其他的股票会怎么样？所以有些个股呢，它出现这种跌停板，我觉得是很正常的、啊，因为电子股财报本来就不好的啊，要好的很少啊，八成都不会太好啊。所以我为什么跟你讲说，提前避开风险，你才会是下一波最大的赢家。那在智远，4月24号跟你讲，这个已经率先跌破季线了，反弹要卖，融资在低档区，融资在这个地方区又逢低摊平，像这种融资逢低摊平的都要特别小心哦，因为股价如果它形成一个头部形态哦，那表示这个地方买的人套牢，这个地方买套牢，这里要买套牢，这里买套牢，那这些套牢的筹码呢，如果在下面呢，它又再逢低承接，那就是连环套了，那就连环套了。那要像这种头部形态完成的股票，要怎么样才能够 V 型反转呢？要融资要杀出来，大家对它没有信心，大家觉得这种股票 没用啊，股票不会涨，全部杀出来，它就会 V 型反转上去了，筹码就干净了，因为这里买的、这里买的、这里买套牢的人全部杀掉了嘛，你一杀掉，主力大户就进来了，它就开始 V 型反转上去。但是你看这个地方没有这个条件，它融资不但没有减，还在增加。这个弱势反弹嘛，我跟你讲弱势反弹嘛，自己看是不是弱势反弹？反弹要减码，反弹要减码，这个细字踩的哦。这两个股，它不是来回撤前波低点，就是会破底哦。但这个融资还在增加，这个创维也是哦，率先跌破季线的，这里的套牢，这里套牢，这里套牢，这里套牢，套这么多人在这个地方反弹要做减码，4月24号再跟你讲。你看这个地方，它后来它就真的往下一直破底，破底下去又有没有反弹？有反弹，但是你看今天大盘涨，它又杀下来了。是不是很弱？所以我今天刚开始我解盘，我不是跟大家讲说，今天大盘涨了70几点，但是很多股票都没有涨，很多股票还在往下跌。那你自己想想看，如果说大盘涨的股票不涨，那大盘跌的股票是不是又跟着往下跌呢？那如果这样子的话，它是不是个弱势反弹呢？那弱势的反弹意思就是说，反弹上去它没办法来回撤这个颈线的压力，然后而且呢，它还很容易破底。所以这个叫弱势反弹。那弱势反弹要怎么样？弱势反弹呢，就是告诉你要减码卖出，反弹宜减码宜卖出。这里上面套牢这么多人，包括像我在节目上跟你讲，这里是爆量不涨，后面跌的话快30%下来了。然后呢，大陆呢在打这个价格战，手机的驱动 IC 也沦陷了，转单潮。跌了快20%下去了，融资还在低档区，还要再做加码动作，还要这个地方再做加码，像这种股票都非常危险，一看就知道还没有跌完，短线上跌升反弹以后还会再往下做修正。所以呢，我就跟大家讲哦，这个地方我告诉你啦，你想不想要避开风险又赚钱？我只问你这一句话，你想不想要避开风险又赚钱？如果你想要，就来找我，祝大家操作顺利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